好，我是宁官，健康好生活有 YouTube 的官方频道咯，大家记得要赶快按订阅哦。那接下来我们阿光老师也要来分享一个健康好料理。刚刚讲哦，蒜头婆婆妈妈打刚弄的赢哦。对，那这个蒜头、蒜苔，那跟青蒜事实上是一家人。对，尤其我们都讲说哈，在每一年清明节的前后10天，也就是我们蒜头在收成的时间。那可以看到今天现场我们就跨点这蒜头。对，蒜头，对。然后呢，蒜头，我们台湾最大的产区应该就是在云林。然后这时间如果你去的时候，你就会看到田间哦，就是蒜头收成，有的就收好之后会放在田间稍微曝晒一下太阳，或者是农友会把它收起来，在他们的门庭前院就会去做曝晒的动作，再卖给我们。然后呢，晒完之后的这个蒜头。掏剪来再抓，这个蒜皮就会呈现像纸一样这样子干干的。好，那这也就是我们的这个蒜球。那宁官你可以看到有这个带一点点的纸皮，对，有这个看起来比较颜色不一样的，这是因为有不同的品种。那我们在这里，这2个品种都 OK， 都 OK。那台湾有很不同的品种。好，那挑的时候就是说饱满，然后干爽，因为台湾因为过了清明，有的时候成天下雨。对，万一梅雨季的时候，有些时候食材可能放到发霉。因为蒜头比较特别蒜它会随着时间放置，它会慢慢的变干。那你在早一点买的时候，尤其新买的蒜头，刚买新蒜，它里面是胆咩，然后你就会发现蒜农啊，或者是摊商会告诉你，你回去还要再晒哦，否则它会容易你一剥开的时候，里面就会黑黑的，容易发霉。我们都会常常说千万发霉的食材不要吃，这个就是很重要要小心的地方。所以记得，如果你买到的蒜头是还带水分的，你回去一定要再经过太阳把它稍微晒干、晾干。然后再来就是，都市人或一般煮饭的妈妈最不懂的地方就是说，我的蒜头到底该如何保存？要不要去放冰箱？这一点也是很重要的。那这个就是蒜头不要把它拿去放冰箱，如果够干就不用放吧。那如果梅雨季不干也不要放冰箱。那梅雨季下1个礼拜的雨怎么办？也不要。来，你们可以看到的，今天在这里有一袋的这个蒜头，对，这个就是在家里面我们的蒜头。记得回来买好，你一定要把它就是晒干、吹干、风干之后，做袋子的吊挂式的晾干。然后你在家里面现在不是有那种 S 型钩，你家哪里通风，你就哪里挂着，这样子就好了，就是维持干燥就对了。对，为什么呢？因为如果你把它放到冰箱去做冷藏的保存。那我们刚好冰箱冷藏的温度，就是我们1年天气到冬天的温度，对，也就是蒜头到冬天它该要长芽，长什么芽？就是未来它要变成发芽，要长成蒜，对，它要开始长了，它就会开始长芽。所以你把它放到冰箱，只是在夏天它会快长芽，变成你提早到你可以长芽了，那你的蒜头就提早往老的方向变。所以就记得放冰箱它其实不太对，那你就要放在外面。那只不过它随着你风干的速度，它就会越来越瘦。那基本上我们在家里面，你还是适度采买，然后用完，然后再买新的，交给专业去做保存。那当然，今天现场就是到冬天的时候，我们会有这种青蒜可以吃，然后这个是比较嫩的蒜苔那这蒜苔也是到过年的时候很珍品的一个食材。好，那今天在现场呢，蒜球的部分，在最近如果要买的朋友，大概就是把握那有几球，这个是。现在很棒的一个养生珍品就是在如果新蒜在收的时候有比较湿的时候，然后会透过于就是慢慢的去低温的微加温，让蒜头变成黑蒜。那这里面呢，它产生了酵素的变化。好，那这通常拿来炖鸡汤啦，有的人去吃，这可以帮我们赚外汇，也赚很多钱。对，那今天我带来的料理呢比较特别，就是我有一个想法，就是刚好叫做石当令，是一种
最好的进补方式。对，所以我今天呢就把跟蒜头同一个时间的食材，对，放在一起做我们今天的这个好料理。然后刚好是什么？就是蒜头跟鹅啊，还有一个最近很便宜的叫高丽菜。给那个变成对。鹅啊卷，我其实要煮蒜蓉鹅啊汤给大家吃，只不过我要熬的高汤呢是要用高丽菜来熬，但是我就把它做成高丽菜卷。哇！我们先把它卷放铸铁锅内哦，待会会分享怎么做这一个卷哦。那因为高丽菜现在又大又肥，然后又平价哦反正大家吃当令嘛，平价的食材哈给干家。我今嘛主妇去菜市场买菜，拢感觉通膨。对。大概最便宜的，对。然后我今天其实讲穿的就是用瘦肉还有高丽菜来熬汤，然后今天我就把瘦肉的绞肉包在高丽菜里面。好，那我现在就这放进来熬，好，然后先熬了，然后我就今天呢刚好。我这边的高丽菜跟我盘桌面上面所有的这一些，就刚好是一颗完整的高丽菜。那我肉馅的部分呢，在这个绞肉里面，我放了酱油，然后呢胡椒还有盐，好，然后呢就把它调基础的味道，就这样子，然后放一点点的白芝麻油，好，然后呢还有鱼露这一些把它放进来，然后我现在在这里面再挂一点点的太白粉。调成有一点点的泥，先让它那个就是肉馅稍微紧实一点，对，紧实，对，在家里面你把它调成的太白粉对，是让它紧一点，对，然后调好了之后，带有粘性了之后，你把香菇切丁，香米切丁，好，就把它们放上来，基本上这样子就 OK 了。而且这样会有咸味哦，对，因为那个香米替代盐巴了哈，对，好。这个就是肉馅里头的口感跟它的调味了。对，好，真的，其实它这样更容易粘跟挂了。对，就挂好了，这样子就基本上你在家里面只要把它们肉馅打好，那这个肉泥我们就把它调拌好。好，那高丽菜是整球呢，我们拿一颗尖刀把它中心挖好，洗干净了之后，就从中心灌水洗干净，整颗放在家里面，你拿一个电锅的内锅就放着，然后滚水。从哪里灌？从你挖洞的地方灌进去，就灌滚水，然后盖子闷着，它就放5分钟、10分钟，整颗高丽菜就会变软。好，如果你的高丽菜很大，你就水温不够，你就把那个水倒出来，重复再一次。哦，这样子，你不要硬生生的去拨它，你会把它弄破、弄碎。你用滚水从中心里面去灌它，它就会软。然后温度不够，你就把水倒出来，再灌一次，它就会变成整个的非常软的，这样会比较完整。对，就很软的状态。然后放上来之后，妈妈你就可以很任意、很舒服的去，好像铺垫它。对。然后呢，有了这个肉馅，你就可以把它放在这里面。哦，这个是学问啦。那这样子就是随便你要包什么馅，对你就可以。今天是肉馅、鹅啊馅，哪天变成虾卷，反正都可以嘛，对不对？然后就可以这样子把它放上来，然后在剥它的时候。好，稍微给它整理一下，整理干净，对。安尼不爱吃菜的，爱给干净。而且这样一颗，然后你在铺的里面，高丽菜的中心是不是小叶？对。小叶你就把它挂在这里面，大叶放外面，然后这样子铺垫上来。对，很紧实。然后就越卷越卷，越扎实，然后卷上来之后。你刚刚那个半卷是这样哦。碎，这样子上来，就可以把它放上来。所以这样子可以很完整的把可以一卷，然后可以把它每个人拿起来，对，是不是就很方便？对，刚刚讲到了跟蒜头同一个季节，会很便宜的。这里就是要放鹅啊下来，直接鹅啊，然后我现在就放很多的鹅啊。然后现在在用这个热水浸它们的同时，我就要来爆这个蒜头。那这个蒜头，刚刚洪医师也有提到一个硫化树。我常常在讲说，我们都去夜市小摊，看老板在炒花枝羹。
在做很多的，它的蒜特别的香。那这也是我昨天来的时候，我今天这一碗蒜到刚刚呢，我们要进来做节目，我才把它打开。我在家里面是拿石头把它嘣嘣嘣嘣嘣嘣嘣，先敲过都好之后，再把它包好。放着让它微发酵，所以它会更香。然后我们在家里面炒菜的时候，你才会有那个味道的发酵。然后那几批那跟那黑大蒜面包很宽香。对，所以如果妈妈现在才在这边啵啵啵完，然后就下锅，其实那个香味没有那么浓。然后我现在呢，要把它放到最后要那个汤锅之前，我要放一点点的油，好，把它做爆香的动作。然后锅子热了之后，冷油一起下，是冷油就下，对，冷油就下哦，不要热油，因为热油这样会把外面给炒焦。而且我们老师的这个锅铲一直拌它，对，就是卖好一个店。我要让它那个辣味不见，这样子就好了。现在很香哎。对，只要微微，而且我开小火。现在真的很像在烤大蒜面包哎。有的时候你路过面包店，就是被那个香味诱惑，赶快进去买一下。本来没有要买的，抵挡不住诱惑。对，然后我们只要那种会辣眼睛的那个辣味过了。这样子就好了啊，这么简单？对，就只要那，因为10原味，这样子就好了。好。对，然后我们现在等这一锅汤鹅啊的群散出来。我们鹅啊泡到什么程度群散，它旁边那个黑色的边就叫群散，对不对？对。问题是我怎么判断群散的熟度？来，起来，这样子上来了。它的身体还圆、还肥、还饱满，但是伞已经开花了。对，它像那个百褶裙会散开这样子的状态。所以，立功一个这群伞。对，就鹅啊的群伞。那这也是蒜头收成的这个季节鹅啊最漂亮的时候。好，那如果再煮下去，就瘦掉了。对对，所以我们要把这个肉卷煮熟，进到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要把高丽菜先蒸熟了，然后来做这肉卷。那其实馅料一点点，然后我的蒜头也刚刚好，然后现在我们在这汤里面，它其实不需要很多调味料，它只需要一点点的盐，然后一点点的香油提味。好，然后放进来，然后呢，我们刚刚现在的这些蒜蓉已经过辣了，把它炒掉了，蒜蓉放进来。吃完这个精神体力会很好。好啦，放上来蒜蓉鹅就是完全这个时当令最棒的季节的食材都直接在这一锅完成了。好，那我们就来试吃哦。台菜里面有个蒜泥鹅，为什么蒜泥鹅？因为鹅啊跟这个蒜泥蒜香是搭配的相得益彰哦。那这个阿芳老师这一次他用这鹅啊，那因为鹅啊是盛产，所以我们刚咬下去这个是非常爆浆哦，爆汁，而且非常鲜甜。那第二个是它的高丽菜，那高丽菜其实非常的脆口。那它用这种方式的话，高丽菜是非常的鲜甜，而且它有口感。那另外的话，它里面的内馅真的很厉害，它用虾仁跟这香菇把这个肉香完全都把它带出来了。最后它撒上这个爆香过的蒜，让这个汤真的是非常让人家觉得非常鲜甜的汤，而且让觉得非常满足。那我常常在讲说，这个蒜头其实对心脏是非常好的，所以我常常